大家好，我是宋卫明。今天呢，我给大家谈一谈咳嗽的中医的简便治疗方法，也就是如何运用针灸来缓解我们的咳嗽。由于咳嗽分为外感和内伤，今天呢，我们先谈一谈外感症，也就是外感引起的我们的咳嗽。首先，什么是咳嗽？主要是由于肺气的上逆，肺气不降，冲出我们的咽喉，出现了我们咳嗽，甚至呢伴有咳痰。咳呢，我们在中医当中这是虽然是一个病症，但是我们分为两个情况去论述的。咳，我们叫咳而有声的，有声音谓之咳。嗽呢，嗽是有痰无声，无声谓之嗽。由于这两个在同时出现，又有咳，同时有痰呢，咳吐出来，所以呢，我们把它合并为咳嗽一个症状。由于咳嗽呢只是一个症状，这不是一个病。为什么说这什么意思呢？就是因为我们的感冒，我们的内伤，也就是比方说我们的这个肺胀也好我们水湿内停也好造成了我们的肺气上逆，都会出现不同程度的咳或嗽症状。所以呢，我们今天谈的只是一个症状。所以今天呢，我们只谈谈外感。外感呢又分为外感风寒和风热，但是呢，以外感风寒这个症状正多见，所以呢，我们今天主要谈谈就是咳嗽的外感风寒的一些的临床表现，以及呢，我们如何去治疗它。首先呢，咳嗽外感起病呢，首先是外感起病要急，起病比较突然，比较急，这是外感的。内伤的是时间长了，是吧？今天还好好的，晚上出现咳嗽，或者第二天早起出现咳嗽了，起病比较急。同时呢，恶寒，或者是有发热，这种发热不明显的发热，或者呢无发热症状，伴有咳痰呢，咳嗽比较剧烈，痰呢，痰是白的或者是稀薄的，脉呢，按中医来说要是号脉的话，脉是浮紧的，同时伴有鼻塞，其实就是一个感冒鼻塞症状，一个外感感冒的症状。但是呢，它以咳嗽症状为主，感冒的是鼻塞流涕咳嗽发热，是吧？但是呢，它这个鼻塞有比较轻，咳痰呢这个多，咳嗽比较重，所以呢，我们以它为主来分述这个咳嗽。在这个时候呢，那么我们出现了这一些的症状舌苔呢是薄白的，脉呢是浮和紧的，为这个风寒症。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如何去治疗它呢？如果会出现，比方有头痛的话，头痛、鼻塞等等这个症状，那么我们首先用我们的这个疏风散寒解表，是吧？先去风去除风寒疏散风寒为主，是吧？散寒解表，这是解表法。散寒解表，首先头项循列缺列缺我们的是肺经的，是吧？肺经的大穴，也是我们的15大络的滴穴。首先疏散风寒，疏风肺经的一个络穴，再加合谷，
这两个穴位。为什么叫简便的？可以加肺腧，但是呢，不建议就是初学者或是不是我们医生的不要扎肺腧。为什么呢？下边就是我们的肺脏，容易造成我们的气胸，损伤我们内脏。所以呢，在这里这两个穴位就可以很好的缓解我们的外感风寒症状。如果加头痛比较重的话，这个可以加点风池穴，这个相对起来比我们的这个肺腧穴要安全的多。相对我这里所说的相对安全是吧？它有一个直刺的方向，不能超过1.2寸，所以呢，下面也是我的咽髓，这个呢做一个泻的手法，这样营髓补泻或者是我们的粘转补泻手法，有效的缓解我们的外感风寒的情况。那么如何预防它呢？这个就跟我们前面说的感冒是一样的，如何预防感冒，也就如何，因为都是外感引起的，别着凉啊，尤其是别着凉，冒染风寒嘛，我们所说的是吧？多饮水，注意休息，这就是一个外感咳嗽我们的一个中医的简便，也就是我们针灸的列缺合谷这两个穴位简便治疗方法。好，由于时间关系呢，我们就谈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